这台特斯拉 Model M， 车主元旦带孩子去跨年的路上，突然一声巨响，整个车头都胀了下去。随后车主小心地开到 4S 检查，4S 师傅告知是空气减震损坏，还表示减震无法维修，全世界都修不了。若要更换2条需44800，还要等1星期的维修周期，车主根本等不了。不过车主此前收藏过我们专业维修减震的视频，于是通过视频联系到我们，直接把车开了过来。接下来就看我们如何帮车主省下换新费用。都看到这里了，手艺人创作不易，能不能帮忙点个赞鼓励鼓励？不到1盏茶的时间，师傅就把减震修复好了，最后也让车主赶上了跨年的亲子时光。你们说这样维修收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